游旺季结束，威洛比决定闭园过冬。他告诉熊们，从现在开始必须自己觅食。可 Fatso 根本没有任何狩猎经验。就在大家离开园区的时候，他悄悄躲在了大树后面，因为他想去园区内的鸡舍里偷鸡蛋。但是鸡舍被一只强壮的公鸡把守。威洛比每天都会按时收鸡蛋。Fatso 看着篮子里美味的食物，悄悄地向鸡舍靠近，趁着公鸡离开的空隙，一头栽进了鸡舍里，把鸡蛋往袋子里装。公鸡回头看到后，扑棱着翅膀冲了过去，抓住屁股将奇异碗救出，接着便是一顿亲切友好的喂饵。简单的失败怎么能击垮 Fatso 的信心？只见他躲在晾晒的毛衣里，成功躲过了公鸡的眼睛。在逐渐向鸡舍靠近的时候，一下怼在了篱笆的钉子上，剧烈的疼痛感瞬间袭来，但也只能把头伸进垃圾桶释放，却没注意身上的毛衣开始脱血。很快公鸡发现了这一幕，于是再次对他进行了友好喂饵。面对如此强悍的公鸡， Fatso 决定采用兵法里的美人计来应对，凭借妖娆的姿态和性感的眼神，成功引起了公鸡的兴趣。果然公鸡难过没机关，看把咱鸡哥兴奋的，一下子冲到了母鸡的面前，接着便得到了一闷棍，跑进鸡舍鸡蛋，直到篮子装满才离开。谁知公鸡早已在外面等候多时，为了避免冲突，他又以最快速度重新伪装，这才从公鸡面前安全离开。直到铁钩扯破他身上的衣服，公鸡才回过神，下一秒便直接冲了上去。威洛比也闻声走了出来，就在 Fatso 决定送回鸡蛋的时候，威洛比拦住了他。这时篮子里的鸡蛋也开始孵化，看来这个冬天 Fatso 有事要忙了。